香港大学校长马斐森宣布辞职，明年1月生效，之后会到英国苏格兰的爱丁堡大学出任校长。2月3号，他会见传媒时表示，香港是政治复杂的地方，而港大校长是政治复杂的工作，但他否认辞职是有政治原因。香港大学前学生会长冯敬恩对马斐森辞职感到震惊，认为他去年才勾勒出港大10年的发展蓝图，现在却突然辞职，有些不负责任。应该这么讲，校长的离开好像而他未在任期满之后，即在他的任期届满之前离开，其实好像跟外界宣示一件事，就是哇，香港大学很有问题，不要来啊，这样。但是这是一个不负责任的举措。他又说，今年香港大学的人事变动很多，认为这对该大学的发展不是一个好的示范。冯敬恩希望未来的校长可以坚守院校自主、学术自由的原则。香港大学作为过去一直到现在都是推动香港进步的桥头堡，是香港进步的堡垒的时候，我认为香港大学的校长是应该要有翻咁上下的风骨和坚持。马斐森在出任港大校长不久，香港就发生雨伞运动，期间他曾到占领区探访学生，同时在他的任内也发生港大副校长任命风波。立场偏民主的港大法律学院前院长陈文敏被校委会否决升任副校长一职，而校委会当中的不少成员是由香港特首梁振英委任的校外人士，这些人也被外界质疑是梁振英的亲信。港大是香港第一所大学，在各个国际大学排名中均名列前茅，同时也被认为是亚洲区内的顶尖学府。而港大学生历年来均热衷于社会运动，包括2014年的雨伞运动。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王思维香港报道。